好，我是 Ivy， 欢迎酒鬼们回到我的微醺酒馆。今天要讲的这款升级威士忌啊，我说实话，除了贵，我真的挑不出一丁点毛病。我也是喝到了快见底才发现，嘿，这么好喝的威士忌，我竟然没有推荐给各位酒鬼们，让你们去剁剁手，下个月吃土。说的就是它，来自云顶的18年苏格兰威士忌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深挖一下云顶这一家酒厂，看看花2500块钱买一瓶威士忌，它究竟值不值。云顶酒厂呢，创立于1828年，位于坎贝尔镇。说到威士忌产区，大家熟知的就是高地呀、斯贝尔塞，小众一点呢，就喝到艾雷岛。可是哪里是坎贝尔镇呢？其实呢，坎贝尔镇是有过它的风光时期的。当时呢，小镇子上就有足足34家酒厂。后来由于禁酒令卖不出酒，再加上经济萧条，很多酒厂就纷纷倒闭。到现在，坎贝尔镇就只有3家酒厂在风中瑟瑟发抖。云顶呢，就是活下来的3家之一，是坎贝尔镇最有影响力、最有名的酒厂。我从来没有见过把纯手工表现得这么淋漓尽致的酿酒厂。云顶呢，就真的从发麦、蒸馏、陈年到装瓶，都是在他们自己家完成的，从不求人。我觉得他们的口号呢，就是能用手的绝对不用机器。但是你再细品一下，1828年的时候，哪有什么机器啊？云顶的全系列呢，从10年到20年都是46度的酒精度，非冷凝过滤。各位酒鬼有没有发现，多喝威士忌了之后，就经常会听到什么冷凝过滤和非冷凝过滤，究竟指的是什么呢？现在市面上大部分的威士忌都会经过降温，然后把残渣过滤掉的这一个步骤。味道呢，就是看起来美观，因为大部分的威士忌瓶子都是透明的，如果有残渣在里面飘啊飘啊，人家会觉得，哎，这个威士忌是不是坏了？但是现在有很多威士忌高级玩家就说，如果过滤的时候也会过滤掉一些风味，所以现在市面上就吹出了一股复古风，非冷凝过滤。但你再细品一下，1828年的时候，哪有什么冷冻技术啊？说白了，云顶呢，其实就是坚持他们家酿酒的传统，当时怎么样，现在就怎么样。如果你想知道最传统的苏格兰威士忌是什么味道，去买一瓶云顶尝一尝，细品你就懂。他们家的威士忌呢，不添加任何的人工焦糖色素，所以呢，你在市面上买到的云顶都是这种浅浅的金色。酿酒用的呢是中度泥煤烘烤的大麦，属于轻泥煤风格。这款酒我分享给我身边很多的姐妹，她们都很爱喝，属于一款老少男女皆宜的威士忌。而且说实话，云顶呢其实不是很好买，这一瓶也是我逛店的时候恰巧遇到。我呢平时喝云顶其实是有一个特定场景的，就是我喜欢一个人的时候才喝云顶。我觉得云顶这款威士忌呢是适合自己静静喝，然后听自己喜欢的歌，让自己的心情平静下来。哎，各位酒鬼，你们喝威士忌的时候喜欢放什么歌？打在公屏上。我呢很喜欢放打雷姐拉拉丢瑞的歌，我觉得她的歌声就很适合威士忌，不知道为什么。那云顶给我的感觉呢，就是恰到好处，柑橘、哈密瓜、柠檬皮、橘皮、白花的清香，焦糖、布丁、黄油，一股让人很放松的一股檀木香气。我的妈，口感上呢，它是酒体偏饱满一些，层次很分明，它就是一层一层一层的冲击你的口腔。我现在口腔的回味是一股姜的那个辛辣，后面又带有点焦糖的甜，沉稳呢又不失温柔。风格呢是属于那种轻泥煤，但是带有一股厚厚的油脂感。总结就是2个字：舒服、好喝，买它。最后总结一下，花2500块钱买这个威士忌值不值？我觉得是要见仁见智。我自己的体验呢是觉得很值，就是我觉得云顶就是一款好喝就完事儿了的威士忌。那我也知道这个价格可以买到很多响亮品牌的高年份威士忌，就看你在威士忌里面追求的是什么，是它的知名度，是它的口感，是它的感觉，还是纯属买醉？把你们的想法打在公屏上。我还有很多好喝的小众威士忌还没有分享给大家。喜欢这类的节目呢，不要吝啬你们的3连禁止白嫖。下期节目我们再见，拜拜。